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咱们今天继续玩这个海底大猎杀，看看这是咱们上一把的战利品啊。这个抹香鲸给我们给咬死了，但是它的尾巴一直还在动。哇，它好像在我边上出生的啊，嘴巴张得老大，怪吓人的，是吧？咱们现在给它正面咬一口也是没事的，但是咱们咬合力还是那么低哦，还好，他咬我两口，我硬扛他两口，竟然也死了，竟然把他咬死了，是吧？所以说咱们跟他硬扛的话，还是存在一定的难度，最好不要硬扛。但是有时候这一把像这一把不硬扛的话，好像不行呢，不硬扛的话好像不行呢。千万别再咬一口了，再咬一口我就不行了。漂亮，这把我是躲不过去了，我要再躲的话，我要是再躲的话他就直接一口上来了。但是这把的话我可以偷袭了，我没有那么傻，我跟你硬扛了，是吧？咱们现在已经是海底霸主级的人物了。哎，咱们竟然可以跟抹香鲸硬扛了，是吧？咱们再杀两三头抹香鲸，咱们可以跟那个鱼，跟那个超级巨齿鲨，咱们跟他斗上一斗了。咱们得上去透气了。哇，不行，啊，多亏，给我赶紧上去透气。哇，赶紧上来，是啊，哇，终于一口气喘过来了，咱们得跑喽。诶，咱们这个方向咋弄的呢，是吧？咋一下子调整不过来了？我去，怎么感觉头往下了？终于调过来了，竟然跑到嘴巴这里来了。但是他好像还没反应过来，就给咱们把他给咬死了，是吧？咱们终于挑战他一点问题都没有了，漂亮！就是刚刚那一把，给他。咱们不欺负这个抹香鲸了，咱们得走了。你别舍不得我追我啊！他好像真的在追我。我都不想欺负你了，你还在追我，是吧？好了，小伙伴们，咱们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咱的朋友可以点击订阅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咦，这家伙真的挺讨厌的。